下久违的星星，存在我黑夜里为我降临，不安的情绪也被你磨平，让我可以安心等天明。乌云不曾走远，等雨落晴，伞下两个人的身影靠近，藏起来的梦全都有关你，把你装在未来的点滴。等晚风等出晴，等一颗我的心，喜欢你是对我一个人的坚定，直到最后一天还是最初简单的我们。等夏夜等清晨，等一颗你的心，守护你每一天都快乐都幸运。我承认无法抗拒，想要触碰你，安然到黎明。解释一下吧，对不起阿姨。妈，是我的责任，不怪小燕。这么迅速，我还以为你们得狡辩一下。喜欢的食物，糖醋里脊。你叔叔做这个拿手啊，你喜欢吃下次来我给你做啊。闭嘴。妈，我跟向言最开始确实只是普通的室友关系，假装情侣骗了你。我给他提供住处，他替我挡掉你叫来的那些相亲。但是从我们俩的相处之中，我们发现我们就是对方要找的人，我们是真真正正的在一起了。明白了。这结局都一样，对，只不过是一个美丽的误会。林恒宇，你知道我最恨什么人吗？说谎的人。虽然你已经不是小孩子了，有自己处理事情的方式，但是这并不代表说谎就可以被原谅。对于你们的欺骗，我不能容忍。谎言说过一次就会有第二次，一个建立在谎言之上的婚姻能有多牢靠？向言，我收回之前对你的所有看法，因为这很有可能是你为了故意骗我而演出来的。如果你们结婚，我不确定还需要多久才能接纳你们所有人在我面前的表演。阿姨，我明白您的意思了。我觉得这个戒指应该还给您了。其实在收到它的时候，我真的特别开心能得到您的认可。虽然它只是个拿来试探我的假钻石，但对我来说意义重大。今儿那个菜有点咸，我喝口水。我倒杯水。站住。恒宇，和向言说再见。啊，没这个必要吧。阿姨再见。
叔叔，再见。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夏言，夏言，黄宇，妈，不管你信不信，夏言就是我想要结婚的那个人。如果不能跟他在一起，我宁愿一辈子独身。黄宇，黄宇，孩子们事儿你让他们自己做主，你就别掺和了。小燕，我们可以解释清楚。我早就应该知道，只要是谎，就会有被识破的一天。既然撒了谎，我们总要付出一点代价。别再追过来了，至少给我们一点时间好好想一下，到底建立在骗局之上的爱情能不能长久。夏言，回来。所以我们从来都不是错误的开始。谢谢你一直陪着我。我也想以后一直都陪着你，可以吗？我该怎么回答？你该回答可以。可以。你和恒宇，我们分开了。那就回来住，妈还能给你做好吃的啊。我就在家住几天，还是得找房子，这里上班太远了。你之前说你租过的那个房子还租住吗？当时也是被赶出来，然后才和林恒宇住在一起。我和你爸盘算过了，准备把店卖了，在你单位附近给你买套房子。这有了房子，这心里就有了底气了，就不怕再被别人赶出来了。那卖房子事以后再说吧，我想自己一个人待会儿。行。你一个人待会儿，就早点休息。别让妈担心。来杯咖啡，放那边吧。这边都是账本，我赶紧会弄湿。好。其实你有什么不懂的可以问我，东西在我脑子里。当然知道啦，甚至可以什么都不问，什么都没有想，
但是我既然负起责任了，我就要把它给做到底，把它算清楚。好，我都支持你。半个小时后送我去下老城去。去那干嘛呀？接了个保洁。我替你去吧。你会吗？那我送你去。我们到了，这就是你要带我来的地方。怎么了？我都已经安排好了，走吧。我记得你不在国内的时候，特别想听年初的那场音乐会，我专门联系了那个乐队，可惜他们现在在国外回来不了，我就请了他们。也就只有你会把我说过的话记那么清楚，知道我在什么时候有过什么样的想法。今天这一餐全是你之前提过想吃的东西，还好我托法国回来的师哥，这才解决了问题。所以你准备这些花了很多钱吧？其实预算本来就没有很贵。不管花了多少钱，我来出。这是我的方案，这是我计划的一部分。有一些不合理的计划我们可以省略，我只是觉得你没有必要花费那么大的代价在一些收益很小的项目上。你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要开店，这些你没有想过吗？我怎么没想过？只要你开心了，我的收益就不会小。你带我去游乐园，我很开心。你吃我做的饭，我也开心。哪怕你什么都不做，只是陪着我，我也会很开心的。这些收益都是相同的。其实你已经快要完成目标了，你不用选择这种方式的。不是钱花得多就能像个大人一样。我现在在蒋七哥那边当主厨，开店的事情也暂时搁置了一下，但是我觉得其实现在挺好的，让我有时间，有精力，有资本追到你。释然，爱情不是生活的全部，也不是生活的核心，我也不是你唯一的目标，你还有很多重要的事情要去做。今天让我再当一次姐姐吧，我想让你长个教训。
夏兰，你睡了吗？没睡的话，来出版社一趟。何欢出事了。事儿，你怎么你哭了？你还问我你怎么了？你出什么事了？我没事儿，我就是觉得我一个人在这个城市里无依无靠的，就想见见工作以来我最好的朋友。出什么事了呀？到底？今天晚上加班的时候，顺风来过。他是不是对你做什么事儿了？再也不能欺负其他女孩子。何欢，你一直忍受他的骚扰，接受他给你画的饼，让他觉得你已经对他言听计从，甚至你今天越过我向他请假，跟他保证会完成工作，就是为了让他知道你肯定会留下来一个人加班，对吗？树峰他到现在都安然无恙，就证明已经有很多人尝试过各种办法。工位那儿都有监控，我们现在去报警把他抓起来。树峰手里有钥匙，他敢这么肆无忌惮，肯定已经动手脚了。我有证据，你做事。你干什么？天冷了，暖暖手。哎，你在这，别动过，报警了。听话，揪一下，揪一下，揪一下。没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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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。我们现在就报警。没办法，没办法。我都说了没什么事儿。什么没什么事儿啊？身体上的事儿哪能大一点？再说了，您岁数也不小了，不能像以前那么激动了。你昨天可比我激动。那我这不是年轻人吗？你三十了，三十也是年轻人啊。难道年轻人就可以说出除了向言之外不娶任何人的蠢话吗？爱情可以冲动，婚姻却不能幼稚。那婚姻不得建立在爱情之上啊？这个世界上啊，不如意的事很多，妈妈摔过的跤不想让你再摔一遍。妈，我相信向言。可是我不信。以前觉得向言身上有直率的优点，可他却和你一起骗了我。你们明明可以告诉我真相，却偏得等我戳穿。那当初您发现我，那你说如果我要是再骗了你，这不对你太残酷了？你身边连一个能信任的人都没有了。就是因为对我太残酷了，你们就不告诉我你们在骗我。这个逻辑说得通吗？啊，如果第一次在你住处见到向言的时候你们就实话实说，说不定妈妈还会撮合你们发展发展。妈，我知道了，我错了。知道错了就好。其实啊，妈妈挺喜欢向言那孩子的，如果过了这段时间你们两个想明白了，觉得还要在一起，就结婚吧。好，那我再把向言追回来。但是妈，你也得答应我啊，之后的日子你可得开开心心的好好为自己活着了。等你结了婚再说吧。哟，妍妍妈妈。阿姨，
恒宇妈妈，好巧啊！在这儿巧遇可不是什么好事。你不舒服吗？我是取个报告。你呢？老毛病了，过来检查一下。哎呀，年纪大了得注意身体。我能和恒宇说几句话吗？好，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回车上。车上等你啊。好嘞，妈。你慢点儿。阿姨，向言昨天……放心吧，他回家住的。恒宇，哎，阿姨问你，你还想和妍妍在一起吗？当然想。那就好。看得出妍妍对你是有感情的，如果你们俩之间没有原则性的大问题，就努力把她追回来，好不好？不过，你不能再让妍妍伤心了。昨天晚上，她哭了好久。对不起，阿姨，我知道了。恒宇，阿姨相信你，一定能做得到。有你陪着妍妍，我放心。我好像没有多少时间再选一个能让我放心的人。对了，阿姨，我正想问问您，您真的不打算接受治疗吗？我今天来就是想问问大夫，我需要做什么。这段时间帮我照顾好妍妍。好，您放心。哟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我在家里给你炒了芹菜，炒了西兰花，这些对心血管都好。年龄大了，要保养好身体。你也知道年龄大了，还给我准备那么绿的菜？不是，你看看你妈，是吧？人生道路千万条，我曾经确实是迷路了，但是我现在找到了正确的方向，我回归家庭了。我，绿色蔬菜本来就对心血管好嘛。人家说的绿可不是菜绿。